清洗啊，真的很好。哎，你这个能吃，吃啦，对，真的难吃。都有钱一个，现在我们的零售是十块钱。这个玉米是吧？对，玉米吧。可以吃，大家都可以，很好吃。公司标准，品质示范，坚持以国家标准为基础，对标国际及发达地区标准，结合实际研制正品团体标准，构建更高要求的标准体系，做轻薄。山美玉在，山清水秀生态美的广西，具备正品认证的优良潜质和基础条件，在广西因地制宜。创造条件，建立正品基地，通过对标正品的高要求，与广西农的基地对接合作，深度融合广西优质农产品和正品，借助正品的城市品牌影响力，让更多正品作为城市高质量发展的品牌。各位来自广西和深圳的嘉宾以及媒体朋友们，大家上午好，欢迎大家参加月桂相连正品相签首批广西优质农产品正品颁证及商贸签约仪式。我是本次活动的主持人，来自深圳市市场监督管理局的周文丽。我们这次活动由广东省第二扶贫协作工作组、广西壮族自治区农业农村厅、深圳市市场监督管理局联合主办，由深圳市标准技术研究院和深圳标准促进会联合承办。首先，我代表主办单位对各位的光临表示热烈的欢迎和衷心的感谢。粤桂扶贫协作县政府的领导、农产品生产加工龙头企业的代表、中央省级媒体、深圳以及广西地方主流媒体代表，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对你们到来表示热烈的欢迎。深圳也正以先行示范的担当，推进扶贫协作工作，为打赢新时期脱贫攻坚战贡献特区力量。选择重点产品，打造标准化服务支撑的试点，构建指导性标准体系，助推广西农产品的标准化规模化发展，提高企业标准化管理水平。从长期来看，一个标准可能撬动一个产业的发展，产品产业的基地化、标准化、品牌化发展。这次广西产正品七个品种、十个基地均来自于贫困地区，这里生态环境好，拥有一批具有鲜明特色的优质农产品。我们相信以粤桂相连打通东西部的市场与基地的联系，延伸广西的产业链条，以正品相牵夯实质量基础，加强品牌引导，增加造血功能，带动更多贫困户在全产业链发展中增收创富，更好地满足群众消费升级和国家发展的需要。下面宣读通过评价的广西特色农产品名单，他们是冰鲜鸡、鸡蛋，申报单位广西汇君农牧有限公司。有请广西壮族自治区农业农村厅党组成员、副厅长文信莲，深圳市市场监督管理局党组成员、副局长黄生文一步上台为获评企业颁发证书。好的，请我们的两位领导跟获评企业合影，也请在座的媒体和嘉宾留下这珍贵的瞬间，见证签约仪式。成为正品，打入深圳市场，并通过深圳走进大湾区市场。我们可以看到两家商超同四位企业，四家企业共同签约，每个企业也同两家商超共同签约。三、二、一，启动！正品有爱，贵海有情，粤桂一家亲，正品万山见。
今天的本次的活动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的光临。